上电视，真的假的？嗯，100万人听你唱歌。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是现在吗？录播不是直播了。录播。加油！你笑什么？你笑了，救命啊！你不要碰那个塑胶。你那个花塑胶袋不要再碰到了，你先给我，我送给你，好，送给我，送你。开演唱会，我就邀请你来唱歌，好不好？我不好意思。嗯，会不好意思。阿伯，你这个计程车上次有在赚钱吗？就有在载人吗？刻在我心底的名字，忘记了时间这回事。既然决定爱上一次，就一辈子。你就当陈浩生的女朋友，好不好？这怎么好意思？